哇！你的耳机露出来了。这样漂亮吧？大家好，我们是高氏夫妇。之前不是上了一支影片嘛，然后大家原来对我们的家电的部分很有兴趣，像是洗脱烘的部分啊，然后冷气机啊，所以我们就是统整了3个家电给大家。我先介绍就是我们家所买的冷气，之前有买过就是比较平价品牌的冷气，经验不是很好，因为第一个最重要就是蛮吵的，就是它用到后面好像会用不到1年吧，就是睡觉的时候觉得好吵，轰轰轰，对，一个马达一直在打。对啊，就跟窗型冷气没什么两样嘛，所以这分离式冷气就买的蛮失败的这样子。所以这次搬来的时候就是做了蛮多的功课，就买了这个美的新豪啊 G72，然后价格大概就是42000多。我们主卧房大概是4.8平，然后我就想要找 G36，就刚好看到还有更高阶的 GX36系列，看到无风感，这种无风感我觉得很舒服，跟以前差很多。就是那个体感的感觉嘛。对，可是你整体温度都还是有问题。韩安砖大概27700，27800，好啊，27800啦。对，用了4、5个月吧。对，差不多。对，这1、2个月比较冷，开暖气。对，它只是就是有时候会有一种好像热胀冷缩的那种塑胶，对，塑胶的嗲，对，他就跟我讲说那个声音，刚开的时候了。对，但是不影响那个睡眠的数值，我觉得。对啊，其实是不影响，因为它偶尔一下它嗲。对，好像是一开始开的时候，只有一开始特别的比较容易有注意到。对。比你的打呼声好多了。对，可能其他冷气是不是有这样，我就不知道。我有看到账单，因为我们用了差不多4个月，平均大概就是在1500、1600，等于1个月大概不到1000块，差不多800块吧，700-800。而且我们1月开始开暖气吧，都为了这2只宝贝，你看睡多开了一整天给他们吹。他说他怕他们2个会冷。使用起来，我觉得省电的能力真的还算蛮强的。大台的，开大台的，开一整天我觉得买的很值得。对，因为价格我觉得也不高，就买到这种冷气规格啊，还有省电能力啊，我觉得算很好。这台的冷气风切声就比较大声一点，其实也还好吧。最大声的就很大声，试一次给你听，大概是这样。冷气才可以调无风感，如果除湿暖气送风就不行。后面是例如在洗澡的声音，所以暖气的时候不知道是不是热胀冷缩的关系，怎么有没有？就这个声音，我开到最大风的声音，其实这台来说风最大声，但是没有很大声，我都超过开20%到40%的风力，所以更小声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就是我们所买的冰箱，就是 Mitsubishi 30的3门变频冰箱。对，其实冰箱不需要买那么大，然后可是他觉得冰箱就是要大啊。对，我原本是选差不多360公升，真的不够。所以如果大家要买冰箱的时候，就是还是亲自去看一下里面的容量，你就会比较了解你到时候会使用的状况。然后你就会觉得说自己需要是冷藏大一点，还是冷冻柜大一点之类的。啊，重点我还要制冰，我觉得我不想要每一次想要吃，就是喝饮料的时候要加冰块的时候突然没有冰块，然后再去做，那你根本就不是当下想要享受那杯饮料。是，所以制冰也是他需求之一。后来看到了Mitsubishi这一台的450公升，空间就大很多，因为它冷冻就107公升了。目前使用下来，其实呢，还是有点不够冷冻啊。冷冻，对我也觉得，我就觉得现在的人好像
冷冻需求会比冷藏需求多。对，就会想要说买一些冷冻的东西，然后一打开，可能气炸锅一丢就可以直接对，或者是隔水加热，对加热就是拿出来就可以煎这样子。结果怎么找？真的很难找一个可能说1:1比例的冷冻跟冷藏。可能要另外再买一个冷冻柜吧。大部分我听到，欸对我上网查，大部分都这样。对啊，它最后冷冻永远都是不够。对，都不够。那怎么不做一个就是1:1，或者是比例高一点的？对，2:1冷冻是2的，因为我以前是旧冰箱嘛，没想到食材真的保存，真的保存能力很强，对，很保鲜。我有买一些葱花，我忘了放冷冻，结果放了1个礼拜，拿出来，还是好的，还好好的而且没有潮湿葱花哦，不会湿烂烂的哦。对，然后还有那个美白菇，对，美白菇也放了1个礼拜，起码8天的、9天的，蔬果类的东西都保存的，对，还不错啊。而且它就是如果我打开冰箱拿东西，然后还没关门的时候，它到了某一个时间之后，它会提醒你，它会比较，对，我觉得这一点也还不错，贴心的。对，贴心。可能每一个现在新的冰箱都会这样，应该是，因为我们就是旧的，对，换新的，所以感受很大啊。对，然后很神奇，就觉得这是冰箱还会催我把冰箱关起来，想说我快爆炸了吗？对，滴，好像很紧张。对，然后我觉得会买这一台呢，最主要第一个它价格在我们预算内，我们买这台大概是31500，这么便宜吗？我们从2万看到6万，然后要有制冰4万多，它有4万多的感觉。哦，真的有，值得推荐。冰箱我觉得还不错，冰箱这一冷气我觉得也值得推荐。对啦，其实我买的这3个家电，我们都值得推荐。待会我会讲一下我们的那个洗脱烘洗衣机为什么我会推荐。这放了1个礼拜了，不止吧？好像是过年的时候，过年前呢，好强哦！而且它摸起来没有咻咻的，就没有滑滑的。这就是我们的冰箱，来看看我们买了什么。泡菜，这个一定要吃的啊！全年泡菜好吃，这个牌子好吃，我们喜欢吃啊，很好吃。这个如果有放锅子的话，这个还可以拆起来。然后你这边就是这个高度，可以放锅子，对，这边就可以增加高度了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我们都是放蔬菜，然后而且它透明也比较看得到，所以我们随时要煮的时候就可以拿起来。警惕声。对，因为我们冰箱开太久了，所以它就是会有哔哔的声音提醒我们说要把它关起来了。这个就是 Super Cooling， 它可以保存比较就是生鲜的肉吧。对，比较生鲜的肉。然后像放奶油啊、熏肉啊，之前有放牛排。对，然后就会保存的比较好。我解冻也是会先把它放在这边解冻。没错。然后接下来这边呢，就是放一些新香料的。然后像这些小洋葱啊、橄榄啊，这里怎么有个摔倒的？这边也是酱料，而且蛋这边其实通常都是2格，但是其实它的空间它够深，它其实做到3格。然后再来这边呢，我觉得它这边的高度也蛮高的，就是你可以放红酒啊、香槟啊，对，都可以放得下。制冰盒，对，这个打开，它是透过这个管子，对，这个也是可以整个这样拆下来，里面会有个管子，对，然后这个是这样，然后装水，然后边边有一个滤网，哪一个？这边，哦，在这边，对，又要讲啊，他已经提醒你了，他在抗议了，对，也就是可以停止制冰。对，有时候冬天你不需要制冰了，对，像我现在就把它关起来了。对。第二个呢，中间这个其实是放水果的。对，但是我呢用来放我的煲汤的材料，香港人就是会煲汤，对，所以枸杞啊，还有那个龙眼干啊，这边还有一个小隔层，然后那小隔层也可以放这些配料，有没有？冷冻柜就是这里啦，然后它制冰就是刚刚从上面掉下来，就在这边了。这碗片其实就是把卡在这里的，压丢了，然后就被我丢掉了。因为300多400块钱就飞走了，对我们影响不大。对，这就是我们放冷冻的市场。冷冻的，这就是因为冷冻有100公升以上，所以我为什么我们会选这个，也是因为这个原因。它空间真的是蛮大的。对。然
然后其实基本上很多的冷冻食材啊，其实就放很多。你看，还有水饺之类的。抽屉式。还有这个就是高先生自己做的咖喱饭，然后他把它就是分装成冷冻包。这个为什么我放在这个盒子？这盒子不是他付的哦，是我自己另外装的。自己隔的啦。对，自己隔的。然后是因为呢，它的味道很重，很重，所以我把这个纳豆就是这样装，这样分。对，因为之前没有装，它的味道会直接跑到这个冷藏室这边来。对，所以我们就要，所以这边冷冻的地方还是要做好它的包装，避免味道交叉交互在冷藏。但是你看这么大的容量的这个啊，都可以放得下。你看它的空间有多东西掉下去了，多少？很大啦。但是其实说真的，我们现在的需求冷冻应该还是占比较多，所以其实往下一点好啦。冷冻需求还是比较多啦，所以我还是觉得应该可以出一个冷冻比例比较多的冰箱才对。因为这样放了其实就满了，对啊，所以不能再买了。对啊，如果想要再买一些冷冻的甜点啊什么的，好像就不够放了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可以再出一个这个。目前其实是够放，是他的纳豆买太多了。没有，那个是什么送爱心，什么要给我的，什么妈妈送的，送太多了。对 ，OK， 好了，这就是冰箱的开箱。漂亮吧？你的耳机露出来了。哦，漂亮吧？可以。现在就要讲洗脱烘，这是夏普的好洗班，好洗袋。好洗单。我们搬进来后才出的。对，我买有点冲动，说实在，因为洗脱烘我找了资料很久，大家都不建议耶。对，大部分的洗脱烘很多人都不建议，就是烘不干啊。对。然后容易坏啊。对。然后说什么烘衣服一定要接瓦斯的比较有力。对，最好洗跟烘是分开的。我原本也是要买洗跟烘。可是碍于就是我们后阳台的那个有点麻烦空间，然后又搬进来了，又急着洗衣服了，然后他刚好出这个，我就缘分嘛，对啊，就买了。我那时候买了25900，然后现在大概就已经是29000、3万，所以它会增值？不是增值啦，就是那时候我是活动买的啦。功能我觉得最重要是要烘得干啊。它外观设计我觉得真的很漂亮，但是我放在后阳台其实看不到，欣赏不到，也欣赏不到。可是对，可能有一些就是砍在室内的那种，是我觉得是蛮好看的。对，我觉得也是可以。烘过之后真的回不去了，因为我现在几乎每一次洗衣服就是一次搞定，就洗烘3个步骤，我不用晒衣服，然后对它10公斤的容量，它是说7公斤。甚至超过一点点，或者是我现在都是因为这需要一点时间去习惯，我现在也没有去测重量，但是我大概一个桶10公斤的桶，一半再多一些，它都烘得干。烘衣的成果验收，来，我来感觉看看。好，有烘衣的味道。有吗？因为我们的洗衣机好像没有很香，但是有非有的感觉。那烘的感觉怎么样？还可以吗？有干吗？有点热热的。这是上衣啦，那裤子口袋啊这种比较细微的。我来检查一下有没有钱。对。那有干吗？有有干哦。有干。几件？11。哦，11件，上衣下跟裤子嘛。还有毛巾。毛巾，对，毛巾算是唯一比较厚的啦。对。然后这材质比较厚。还有你这件吧。裤子的口袋，这也算薄的啦，但是裤子的口袋都是干的。都是干的。对，摸起来没有湿湿的感。这样还 OK 吧 ？OK 啊，下雨天超方便的，不然像这种下雨天又台风天，根本就是洗不干，晾不干，就是晾不好晾干，会有潮湿味。对，这是我放了将近7公斤，这就是我今天洗的量，大概就是这样洗，蛮适合小家庭。这刚刚不知道是不是算过，忘记了，好，14，没有，好，17。18，重点是牛仔裤，看它有没有干。
因为牛仔裤比较能干，也比较厚。有 ，OK， 其实量抓的准，基本上都会干。洗完之后就热乎乎的，对啊，藕藕姨就躺在上面，对，藕姨感觉到有温度，它就已躺了一经直接，整天。我折好方便面，它就直接默默就躺在上面。对啊，对，实力式的洗衣机就是要去晒，它晒完之后，还是有一种湿湿潮湿，对，就是觉得是不是闷自己闷的感觉。是不是自己没洗干净还是什么？对，我自从烘过之后，再也没有，啊，对啊，再也没有那种潮湿闷闷的味道了。因为它里面的除菌除虫功能很厉害。而且我记得上次我妹来的时候啊，然后我们不是也是洗衣服嘛，然后她说她很喜欢我们衣服的那种味道。然后我想说，我们洗衣机也不是用什么说味道很重的，没什么特别的，对对。味道，对，所以我猜应该就是那种就是有除菌的那种感觉。而且用洗脱烘的，用滚筒式的跟一般的洗衣机的洗衣精是不一样的。哦，对对对，所以记得要用专用的，因为泡沫的关系。柔软巾，我是后来查到的时候，就是说我后来就没用，以前我有用的，因为听说柔软巾就是污垢产生的凶手。哦，我觉得蛮多的洗脱烘都有一个就是快洗，它这台是1小时60分钟的快速洗脱烘，我觉得没什么用，照它重量，然后就丢进去，洗完之后。还是有一点那种湿湿的、潮湿的感觉。当然你要这样穿也是 OK 啦，但是就是有一点点。但是我觉得这问题不大，反正你设个5-6小时的洗脱烘，晚上回来的时候再收衣服。我现在说的是60分钟的快速洗脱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问题不大。哦，对啊，当然问题不大，因为我再也没用快速洗脱，因为我就是用正常的洗脱。快速去洗它，因为你可以把衣服丢了之后，你去做其他事情啊。对。然后到你差不多时间到，你再去把衣服拿出来，然后折好就可以放你的衣柜。已经变成我们一个习惯了。除非是有一些特别的材质是不能烘的，对，才会把它就是用晒的方式。对，分开洗，像袜子，他说他的袜子穿松了。最后拿去烘说，哎，又恢复了。对。现在我们就要来抑菌除臭，通常我们是用烘的嘛。它是抑菌除臭，专门就是想洗一些不能洗的东西，就是娃娃，或者是比较厚重的不能洗的外套。我看一下容量。对，容量其实应该可以放2个。然后现在好了。你在这里。收工。棒。然后这个属于特殊行程，所以是抑菌除臭，大家可以设定时间预约，好，对，5分钟、10分钟，好，开始。它主要是烘衣除臭。哦。这台洗衣机有潮净洗，就是什么什么东西？就是应该现在很多都有啦，就是洗衣机的自己清洁里面的污垢，它利用高温，然后加上 Sharp 的除菌离子。然后把里面做清洁，高温清洁之后，然后再除菌，然后让你的那个滚筒里面保持一个干净的程度。我有问过原厂，但是你也要去买，你可以买那个滚筒式专用的清洁剂，也可以，你也可以直接用机器去做潮净洗。机器的右下角有一个那个过滤网排水，就是有一个小软管排水排掉，然后那个滤网就做清洁，洗剂那边直接抽起来冲一冲。就做好简单的清洁。对，它的操作逻辑刚开始要有一点习惯一下。因为我没有要去习惯，因为有专门洗脱烘了，干嘛要去习惯这件事情呢？也是啊，但我会用到的就大概那几个。然后它有一个功能，我觉得就是它叫做熨烫功能啊，熨烫对吧？你就会觉得说，哎，该不会是有点像除皱吧？有没有熨烫啊？就我试了1-2次之后，应该还是只是个烘而已。我问了客服之后，客服也跟我说，应该不是除皱啊，就是熨烫，就是针对棉质的去做烘干。那跟烘干其他没什么差，烘干也可以调整温度啊。难怪你拿出来之后还是皱皱的，那个 T 恤还是皱的。我就说这不是熨烫吗？它出现那个标志啊，那与其这样，还不如不要出现那个标志，觉得蛮多余的。但是这台我还是觉得很 OK， 而且这台25900能做到这样，我觉得很值得啊。值得。可以洗脱烘，很 OK 啊。对啊。对啊。
对如果喜欢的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我也很喜欢，因为不用自己洗。对，然后全部交给我啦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对。其实我也没做什么事啊。哦，我不用晒衣服啦。它其实不像以前还要去晒。对啊，晒光晒就少了不少时间。还有收。对，还有晒跟收。对，所以很棒。很棒，对。是不是真的很厉害？是不是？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我们最近在找那个扫地机器人，因为旧的有华爱尔，我推荐的可以留言给我们推荐，而且好用的。对，好用的。然后猫咪呕吐有关系吗？那应该要自己清的。好可爱啊，第二一。你要不要吃？如何？哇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高氏夫妇。啊，没默契。对。OK。OK。OK。没有。